花輕輕謝了半邊臉，背後也躲着白狐狸。傳說中真身不死，有誰知開到尾，1000年暗自嘆氣。情有的山這樣美，可惜天鐵早結芳菲。但自他匆匆走過那個晨曦，一切都顯得合理。任那合歡花開了有多遠，歲月暗中已緩華。華髮燭光裏閃爍，世事似一夢黃粱，幾多年算是永遠。情有的天不做美，所以來不及回味。就讓它匆匆經過生老病死，一切怎捨得忘記？從此總怕看見這樣，從此總怕又桂花香。良夜未央，總怕聽到心曲淺唱，怕聲響總勾起了情傷。從此總怕雨季漫長，從此總怕團圓月亮。朦朧月光偏偏起舞穿上霓裳，幻想下無意投降。清幽的雪從此心裏